是的，10种碱性食物，最后一道价值100万。第一道，很多人到现在都搞不清楚，韭菜炒鸡蛋是韭菜放鸡蛋里炒，还是鸡蛋放韭菜里炒？怎么炒才能不出汤呢？今天就把我通厨30多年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锅不放油，倒入韭菜，把韭菜的水汽炒干，这样吃起来会更香。然后把韭菜倒入鸡蛋里，加盐、胡椒粉，给它充分搅拌均匀。油热倒入鸡蛋液，再用铲子轻轻推动，炒至3变微黄，这样吃着更香。学会了你也安排上吧。第二道，扣豆皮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1周吃8次都不腻。首先豆皮改刀切成粗粗的细条，水开下豆皮焯烫1分钟捞出，油热下葱蒜，1勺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倒入焯好水的豆皮，再加适量长姜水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、鸡精、白糖，淋入水淀粉，咕嘟2分钟后倒入配菜，翻炒至断生就可以开吃了。想吃你也试试做吧。第三道，喜欢做饭的宝妈们看好了，以后孩子在家，你就给他们做这个地3鲜，碗中加南瓜、土豆、番薯，再加入纯净水。用你性感的小手清洗干净，再加入2勺玉米淀粉，让每一片都裹上玉米淀粉，5成油温下锅炸，中小火慢炸。不知不觉分享了几百道家常美食，喜欢美食的点个小心心，支持一下，非常感谢。炸至8面金黄即可捞出，这样做的地3鲜，外脆里嫩，比肯德基的薯条还好吃。第四道，为什么饭店的紫菜蛋汤那么好喝？其实做法真的很简单，首先紫菜用温水清洗干净，挤干水分放盆中，加西红柿丁、葱花、香菜，1勺虾皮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生抽、香油，水烧开分次淋入水淀粉，勾个薄芡，一定要关小火，再淋入2个鸡蛋液，最后倒入盆里即可开喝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想喝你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五道，以后鸡爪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蒜香鸡爪，软烂脱骨，做法简单，下酒又下饭。首先剁好的鸡爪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料酒去腥，中火煮10分钟捞出备用。油热下香蒜小米辣，炒出蒜香味后，下入鸡爪，调味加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、胡椒粉，大火翻炒至入味，有条件的撒上1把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蒜香鸡爪香辣入味，想吃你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六道，我是万万没想到，一盘黄瓜炒肉在酒店居然卖到了98元高价，而且桌桌比点。今天我就把做法分享给你们，记得点赞收藏。黄瓜去头尾，1分为4，去掉瓜瓤，再1分为8，切2段装盘，撒上食盐，抓拌均匀腌制10分钟，用清水洗掉盐分。重点来了，用1块纱布把黄瓜包起来，再用重物压在上面，静置20分钟，这样黄瓜会特别脆。油热下五花肉煸炒，放花椒、蒜末、小米辣、姜末炒出香味，加生抽、耗油，13香8辣几下，下黄瓜条，加鸡精、白糖，大火翻炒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黄瓜不油不腻，鲜辣爽脆，赶紧动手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鸡腿这样做你肯定没见过，家里只要有电饭锅你就能搞定。鸡腿清洗干净，2面打上发刀，放葱姜、料酒、生抽、老抽。好吃的关键，1大勺奥良腌料，抓拌均匀腌制20分钟。电饭锅里放姜片和洋葱，腌制好的鸡腿倒入腌料汁，按煮饭键即可。去锅拉，太香了！这么简单，我相信你肯定能学会。第8道，铺路买回来，就像我这样做，清脆爽口，真的比肉还好吃。而且做法看1遍就能学会。首先把西葫芦1分为4，去掉中间的瓜瓤，再切成掌条，撒入少许盐，翻拌均匀腌制10分钟，煸出它的水分，再倒入清水，清洗掉多余咸味。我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麻烦你给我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然后挤干水分，锅中油热，倒入5毛钱的五花肉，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加葱姜蒜小米辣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勺香辣干锅酱，这个干锅酱不添加任何防腐剂，平常用它做干锅大虾、干锅排骨，随便炒的素菜都非常的好吃。然后倒入腌好的西葫芦，开大火快速的翻炒2分钟，就可以出锅开吃。这样做的西葫芦清脆爽口又下饭。第9道，番茄炒鸡蛋看似很简单，但是很多人在家总是做不好，不是炒成一锅汤，就是做出来不好吃。首先准备3个新鲜的番茄，先把其中1个切碎，剩下的2个再切成块，碗中打入3个鸡蛋，加少许的水淀粉，这才是炒鸡蛋嫩滑的秘诀。油热下入鸡蛋，快速的把它炒到定型，另起锅下番茄丁，慢慢的把番茄的酱汁炒出来，下入番茄块、盐、鸡精、白糖调味，开中火把番茄炒熟，再下入鸡蛋翻拌均匀，一定要让鸡蛋吸满番茄的汤汁，再撒上葱花即可。下次想吃，你就像我这样炒1盘试试吧。第10道，今天又是一道家常下饭菜，素炒香菇，鲜香滑嫩，好吃又下饭。水开倒入香菇焯水捞出，油热下葱蒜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倒入香菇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大火炒至入味，最后放青红椒，翻炒个7、8、9下就可以出锅了。
第11道，告诉你哦，如果孩子不爱吃你不看，试试这个菜梗炒牛肉，就像嫩滑，孩子抢着吃。首先，菜梗切粗粗的细丝备孕，切好的牛肉加蛋清、生抽、老抽、生粉，充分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锅中油热，葱姜蒜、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放入牛肉迅速的滑散，炒至8成熟，加盐胡椒粉，最后放入菜梗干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牛肉滑嫩可口，大人孩子都爱吃，你也赶快试试吧。第12道，很多人都喜欢吃滑肉，在家怎么做才不混汤不脱粉？今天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做出来滑肉不翻车。前腿瘦肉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加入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葱姜水，抓拌均匀腌制10分钟。再来2勺大颗粒的红薯粉，一定要多次少量的加入开水，开水烫粉才是不混汤的关键，呈拉丝酸奶状就可以了。倒入肉片中，抓拌均匀，让每一片肉都裹上粉。锅中油热下葱蒜末炒香，加入适量长姜水，水开关小火，放入肉片。肉片下锅后先不要动它，等肉片煮定型了，用铲子轻轻推动，肉片飘起来了即可。碗里放点豌豆叶，倒入煮好的滑肉，这样做的滑肉晶莹剔透。